小姐担心这海棠，昨夜疾风骤雨，我担心这海棠经受不住，所幸并无凋零。依旧，人鱼绿杨俱瘦，大人的诗句真乃绝妙啊！<笑>知否，知否。应是绿肥红瘦。好，李家小姐的文采果然名不虚传，将来啊一定能够诗名远播。父亲，这位大叔是？小丫头没大没小，还不向秦大人问安？在下秦观，秦少游。是您，秦大人好。适才班门弄斧，多有得罪。丫姐，快来呀！快进去，丫姐姐。我先去了。张老板点茶点的真是好手法呀，汤花是紧咬着盏壁，本局胜。好吧，醉了吗？只听说过有人醉酒，却不知有人还醉茶。这空腹喝好茶，岂有不醉？喝碗糖水就好了。啊，你这就叫做沉醉不知